的是犯规，12号犯规。黑色12号个人第一犯。小心走了。好球！双方换人，国伟的4号个人3犯。国伟换一个，差距13分，两队加油！再补！黑色换一个，大表5个犯。犯规的是黑色5号，国伟的5号个人2犯，个人第2犯，进攻还有16秒，传犯4犯，左边小心哦，关线，哈，篮板。6号犯规，换人，黑色换一个，犯规的是白队6号个人第3犯。
3次哈，内湖喊了第3次的暂停。好，暂停结束。好，由内湖8后场的底线球，内湖进攻。大表3分37秒，差距还有11分，领先的是国伟。防守。14秒。进场过早啊！进场过早。要到2罚的机会，2罚，8号个人第3犯。国伟换一个。
再换一个。大表1分09秒。大表1分钟。黑色换。来我黑色换了。黑34上面有错。下一步。白雾来看。来，球进暂停，不好意思。好。高级的是球进暂停哦，不好意思，这边现在没有啊。11号11号犯规，个人第3犯。白队11号犯规，个人3犯，反犯也是3犯。不要换人来上来。小心。白衣超级，白衣5两记。内湖得2分，比数相差11分，大表35秒。白衣的超级。收据。哎呀。犯规的是5号，个人第3犯，2罚的机会。第1罚不进开1罚。球进暂停。好。白雾2罚都不进。拿好就好。9、8、7、6、5、4、3、2、1。好，来列队。最后比数41比30，恭喜晋级的是国伟机械。